兄弟，今天我们搞个猪心是啥的？你看。好回答，要吃你个子吗？真的是个送我，让开就让我吓到了，所以我个人去吃了。哇，咦，这个猪心那个还会动哦。还想吃猪食？啊，真香！老子小的是的。等下，你点击屏上链接玩这个游戏小气嘛？登录就送88，玩得好还可领2000元，什么猪鲜鲍鱼都能买到哦。还有那么好的东西啊，这东西到现在还可能弄死我。